唐诗三百首，赤壁，杜牧。折戟沉沙铁未销，自将磨洗认前朝。东风不与周郎便，铜雀春深锁二乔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兵器残损，沉入江里泥沙之中，磨洗一番，仍现出当年的锐气。他们是当年赤壁之战的遗物。如果当初不是天降东风，帮助东吴的周瑜进行火攻打败曹军，那么东吴的两位美人大乔和小乔定要被掳到曹操的铜雀台上去了。再读一遍，赤壁，杜牧。折戟沉沙铁未销，自将磨洗认前朝。东风不与周郎便，铜雀春深锁二乔。